米娜和孩子们来到了城区，她要购买一件电器回去。卡迪尔去了婆婆家要钱，他们想要在城区买地建房，这对于米娜来说是一件坏消息。前夫如果能够买地拥有自己的房屋，那么萨米是可能会被带过去一起生活的。妈妈也只能尽力去提高自己的生活品质，之后在评估时才能获得更高的几率。吸尘器已经选好了，米娜支付了她的金额。老板测试了一下，吸尘器的功能是完好的。在当地购买的吸尘器大部分也是进口的，在使用过程里如果出现了问题，米娜是可以拿到这边来进行保修的，和冰箱差不多，都有一定的保修时间。老板帮忙把吸尘器放在了纸箱里面，米娜还要去选一些厨房用品，之后用来制作饼使用。吸尘器就先放在店铺这边，妈妈抱着帕利亚的来回走动也是一件难事。米娜带着孩子们来到了出售锅碗瓢盆的店铺，她告诉老板自己要个盆子，对方表示可以随意挑选，任何款式的盆子这边都有售卖的。米娜选好了盆子后，叫老板帮自己拿下来。小妹妹帕利亚一直在妈妈的肩膀上，也让母亲拿不了太多的物品。老板帮忙把铁盆拿下来后，米娜还要一口锅，也让对方一起给装在袋子里了。这口锅不仅可以装羊奶，还能够当成烹煮食物的容器去使用。米娜今天买的东西有点多，大部分都是家庭用品，又或者是厨房里使用的。小编可能跳过的有些快，从售卖锅的店铺里出来，妈妈又和孩子们来到了出售杯具的地方。上次买的是碟子，米娜这次要买一些杯子回家，到时候给工人们泡茶可以使用。搬进新家已经有一段时间了，他们的家具和生活用品也在慢慢的变得更加齐全，对于米娜来说是个好的消息。老板正在给米娜介绍找到更适合他们家使用的杯具。哈米德和哥哥已经很累了，他们陪着妈妈在外面走了一上午，主要购买的东西都是两个小家伙不喜欢的。如果米娜带孩子们去逛超市的话，我想萨米和哈米德都会立马提起精神来的。再走下去，哈米德就要哭了，他正在跟妈妈撒娇。米娜说下一个地方是小卖铺，那边可以买到零食。他们现在要把购买的杯子和锅放在车上。帕利亚已经睡着了。今天我们在婆婆的视频里看到，卡迪尔和哈西姆去了山区，两兄弟说来说去就是想要钱。卡迪尔和哈西姆联合看了一块地，但现在钱不够，想要从婆婆家拿走羊群去卖掉，然后再把钱拿去购买土地建房。对婆婆来说这是好消息，因为卡迪尔建房的位置是在他们大楼旁边，但对米娜来讲就是坏消息了。有了房子之后，可能对米娜的抚养权来说是一个威胁。不过婆婆那边没有答应，因为贾姆希德自己的婚房都没有盖完，是不可能拿钱交给卡迪尔的。哈西姆的羊也没有要到，也许他和之前一样在欺骗婆婆，家人都知道他是满嘴谎话的。哈米德和萨米想吃花生，叫妈妈帮他买一些回去。两个小家伙没有要小零食，已经算是很不错的了。米娜来小卖铺里选购了大米，还有平时一家人吃的奶酪。在经过几人的商量后，萨米和哈米德把花生换成瓜子。前段时间妈妈也买过回去，很快就被孩子们吃完了。购买完成所有的物品后，米娜去柜台结算价格。他们现在就要返回农场那边，为工人们准备中午的餐食。
孩子们还叫母亲买了牛奶，他们家的山羊已经不产羊奶了，想要喝只能等到几个月后。到了农场这边，妈妈叫孩子们车上等自己，她去农场叫工人们帮忙搬东西。皮亚师傅已经过来了，他正在和工人们完成水池的建设。师傅在得到米娜的请求后，就从农场里出来帮忙。米娜今天买的几乎都是厨房使用的物品，除了吸尘器以外，下一件电器估计是洗衣机，这也是网友们经常催促他购买的。在一家人外出期间，工人们的水池墙壁已经快要完成了。今天的建设速度很快，难道是前几天耽误了搭建，师傅们就提高了工作进度？帕利亚已经是睡醒了，她坐在地毯上自己玩耍，妈妈正在厨房里切菜，她要为工人准备餐食。今天貌似是没有肉吃的，没有看到米娜去购买鸡肉。米娜告诉哈米德，下次去城区的时候不要买车了，他的家里有很多玩具车，每次买回来的也都差不多一样。小哈回答妈妈可以，他下次不会要求妈妈买车，但这也只是敷衍性的回答一下的。米娜把土豆的外皮削掉，然后就拿起刀切成了小块。前段时间买了一个花盆回来，目前花是存活了的。萨米让妈妈把它放在窗台上的，这边有阳光可以照射，时不时还可以拿到院子里去。可爱的帕利亚爬来妈妈这边，小家伙的衣服看上去小了许多，下次米娜进城还要给帕利亚买一身合适的衣服。下个月就是当地的新年。本期视频就暂时先到这里，我们一会继续往下看。